挑战每天学会一个家电维修技巧。今天我们来学电热水壶维修。如果电热水壶不能通电了，我们就把底座的这两个金属弹片向上挑起一些就可以了。如果电热水壶灯亮却不能加热，我们就把这个温控器旁边的两个金属弹片给它打磨一下就可以了。如果电热水壶水开之后不能跳闸，我们就把这个金属弹片给它打磨一下，再向下的按压一下就可以了。如果电热水壶能通电，但是呢不加热，按键没有反应，我们直接就把这个开关更换掉就可以了。